我们现在拍一个不摸狗挑战，太白，我来了，怎么还不摸我？你是在跟我玩欲擒故纵吗？那我还是走吧。看起来是生气了，哄不好那种。太白，呵，女人，你看嘛，狗也有情绪的。太白，故意绕一圈再过去，来自小狗的欲擒故纵，还是屈服了。我还是太天真了。 Later， 太白，过来呀！你终于回来啦！为你千千万万次。你看，我任何时候惹烦了它，喊它，它还是会来，就是这么可爱。谁叫我是一只舔狗呢？你看它多么温柔，多么可爱，太棒太棒。